给我一个不杀你的理由。沈宁只是路过，并非故意，也不想打听先生的秘密。只是方才那人说，玉如意是冲着燕家来的。此事不是你该过问的。燕灵的事就是学生的事。先生若不告诉我，我就只好将今夜所见所闻全部告知旁人。灵儿，你是觉得我心太软，太好说话是吗？自你入宫之时，我就警告过你，不要惹我生气。你自恃聪慧，便觉得无你不能，管了一桩周迎之的事，就以为自己可以插手朝堂之政。你自以为很关心燕家，但你根本不知道，你的所作所为，会给燕灵带来多少灾祸。毫无规矩，顽劣成性，还不知悔改。少师大人所言极是。那您呢？方才那人说的什么宫仪城，和您又是什么关系？玉如意之事又有多少与您有关？给燕家招祸的究竟是我，还是你？啊！位居一朝少师竟然怕猫，当真是稀罕。想来这也是高高在上的少师大人又一桩秘密吧。我不过一只小小的蝼蚁，却屡次能让您害怕。原来完人也有所畏，原来圣人也有所惧。完人确有所畏，圣人却有所惧。然而谢某既不是完人，更不是圣人。江雪宁，你凭着自己有点小聪明，从不肯掩饰锋芒。可你该记着，如果一个人不愿触碰某样东西，未必全是畏惧，也有可能是痛恨、憎恶之极。只怕又是被玉如意案牵扯的。昨夜我临睡前，听到黄公公他们在外面拷打工人的惨叫声，吓得我一宿都没睡好。这可真得好好烧烧香拜拜才是。玉如意案若真是冲着燕家来的，得想法子阻止才是。可如今宫里的风声这样紧，谢微也不帮我了，该如何是好？古来生女，当守卑下，恭谨怀谦，忍辱忍让。这帮尸位素餐的东西，字字句句不离妇德女祸，一个个都想劝沈介废了我。怎么，沈介宠我是我的错，许我议政也是我的错，现在他染病了还是我的错？皇后又如何？在他们眼里，也不过是区区女流之辈，由得他们用这些酸臭礼教随意扣罪名。娘娘，您不必理会那些迂腐之人。迂腐之人？可放眼整个大前，真正清醒的又有几人？自古王朝衰微，名士失格，多与妇德女祸脱不了干系，所以身为女子，必须归属自身。江雪宁，你意欲何为啊？先生，恶心！放肆！竟敢口出恶言，辱骂宗师！真是奇怪，我说我犯恶心，先生怎能说我骂人呢？许是我昨日吃坏了肚子，又或者我今日闻了什么不干不净、臭气熏天的东西，再待下去，我只怕要呕出来，搅了先生上课的兴致。还恕学生失礼，先告退了。你，好你个不服管教的丫头片子！像你这种顽劣任性之人，也配留在这凤尘殿中？
老夫这血不交也罢。